先从931页这边开始讲起。P 是 percentage，P 是我们在 binomial distribution 那边所谈的 P， 也就是我们在母体里头有多少的百分比是我们所要的、所关心的对象。那么我们去取样。我们往往会取出的一个样本 N， 我们取一个 sample N， 那在 N 里头呢，因为它是样本 N 里头呢，我们可以算出的到底呢这 N 个当中百分之多少的是属于我们所要的这种目标。这个是 P bar sampling percentage 啊，样本里头的百分比。那从这个百分比当中呢，我们可以去做一些检验。那这样本百分比，我们知道了它趋近于什么分布？趋近于常态分布。这期望值，比如说平均数，是母体里头的 P。它的变异数是 n 分之 p 乘以1减 p， 这大家记得吧？啊，我们以前所说的，这叫做 sample percentage。那么这个p chart 呢是什么东西呢？是希望能够找出啊。找出一个范围，一个 upper control limit， a lower control limit， 中间这边呢，我们拿的是 P bar 来当做中间点，因为我们往往不知道 P 是多少，是吧？那我们希望呢有一个上下界，那我们每一次呢做一个取样的时候，去算出一个 P bar， 看 P bar 呢落到哪边，每一次取个样。取 N 个，每一次取 N 个，第一次做，第二次做，第三次做，看看它会不会落在，全部都落在这个范围之内，啊，希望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结果。所以说呢，我们的 P chart 呢，让大家同学看一下931页这边，这边正在回顾呢我们以前所谈的这个 sampling 的这个 sampling distribution 啊。或 P bar 啊，那么这个 control limit 呢，既然是这样的话呢，大家同学你看 P bar 的分布期望值为母体的 P， 标准差既然是这样的话呢，所以说很轻易的，我们可以去找出它的上下界出来。这个上下界呢，在这里头，我们保证呢，它是三个标准差的范围。所以，如果我们这边upper control limit 是从这边的 P， 这应该是 P 啊，不是 P 吧 ？P 加上三倍的 sigma P。把 P 减掉三倍的 sigma P bar 是吧？也就是说，因为它的期望值是 P， 所以你加上三倍的标准差，减掉三倍的标准差，我们可以保证99.7%的点呢都在这个范围之内。所以，什么样的范围可以保证绝大多数的点都在这个范围之内，没有超过？那这样的话，这是正常的。一超过的话呢，不正常，而这个几率只有0.3%，啊，三倍的标准差。那个标准差是多少呢？标准差是这个，所以我们可以说呢，它 upper control limit 呢是 p 加上三倍的根号 n 分之 p 乘以1减 p， lower control limit p
p 减掉三倍的 n 分之 p 乘一减 p 啊，上下各加减了三倍啊。那这边有一个前提，就是说你必须要知道 p 是什么。我们这边的假设，我们知道 p 是多少，就是说我们知道了母体的 p， 所以 assume p 已知啊，就是我们这家公司所做的产品，根据过去多年来的经验，我们知道呢会产生问题的不良的，或是良的，或是有产生什么样的一个状况的百分比，我们知道假设那已知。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去找出啊 p 加减三倍的这个量出来，就可以构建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范围啊，一个 control chart。这种 control chart 呢叫 p chart。是在处理有关什么，在管控有关 percentage 的啊。那如果万一 P 不知道你怎么办，是吧？我们这家公司新开张，或者这个过程这个流程是我们刚刚开始的，我们也要掌控啊，是吧？所以这一来了，我们有必要去找一个估测量。这估测量怎么找呢？像这个问题啊，都是多年来的老问题。你看我们在第八章不是也谈吗？第八章还记不记得我们要找那个sample size， sample size 应该多少？大家还记不记得 sample size 应该是多少？一平方分之 sigma 平方乘上 z 二分之 alpha 的平方。但是如果是 percentage 的话呢，那个是啊一平方分之 p 乘上一减 p 乘上 z 二分之 alpha 平方，还记不记得？第八章。就是你去取跟百分比有关的时候，你取样的时候，这个 p 啊不知道，母体的 p 没人知道，或者是说刚开始不知道，我们怎么去估测它啊？那边以前讲的四个方法，对吧？过去有类似的这样的实验，过去有人做过类似的东西，以前多年前有过什么样的一个了解，所以我们可以用过去的，用别人的啊，还可以什么？还可以去找出这个东西的上界。这个上界了不起，就是零点五乘上零点五，零点五乘以零点五是零点二，是最大的，不可能比它还大。各种方法想办法去找出 p 的替代啊。那这边的 p 的替代呢，我们可以找过去的。这边也是一样，如果你 p 不知道的话，你也可以用以前那些方法去找出好几次的percentage 出来啊，来求平均。现在我跟你讲有一个方法，就是你可以啊，像过去意思说取 n 个算它的 p1 bar， 第二次做一样取 n 个算一个 p bar， 我们把它叫 p2 bar， 每一次做我们做多少次，做 k 次，每一次都取 n 个，每一次都算一个 p bar， 那把这个 k 次所做的 p bar 把它加总平均，这也是一种近似的方法。这个方法呢，也可以用来取代呢你这个 p 未知啊，摆在这个中间。重点就是你要如何去估测出这个 p 出来 ，p 出来 ，p 出来的话呢，这边都可以带进去。就可以找出它上下解出来了。所以这边告诉我们的是一个 p chart 的一个做法啊。那以我们先前的这个例子来讲啊，那再看一下932页底下19之10的这个图啊，它已知 p 等于 0.3， 像你如果 p 等于 0.3 的话，你带进去你可以知道，如果 p 等于 0.3 的话啊，同学，这个是 0.3， 所以这个变成 0.3 加上这个量 0.3 加上三倍的
啊，零点三乘上一减掉零点三，是吧？但是你每一次取的样是取多少？它每一次都取200。哦，0.03，谢谢。0.03，啊，有问题的只有3%，不是30%，30%就不得了。那每一次取样取200个，假设这样的话呢，啊，那么是0.03，0.03，0.03，一减的0.03，200，这一算的话，你看它得到多少？加上是0.0663，这个是0.0663，那这边是多少？0.0266，它变成负的了，因为0.03减掉3倍的那个0.0121，所以是负的。那你不可能是负的啦，所以这边呢，最低就是零了，所以我们得到一个零，0.03当做中间值，0.0663当中间。啊，有同学知道这个值啊，200分之0.03乘上一减掉0.03，开根号出来以后，算出来结果是0.0121。那因为你0.0121乘上3的话，超过0.03了，所以为什么这边是负的？负的话呢，不可能是负的了啊，百分比不会是负的，所以顶多就是零。所以这样就构建出一个 P chart 出来。这 P chart 的话，你每一次去取200个，你就可以算出这200个当中有问题的有多少个。假设200个当中有问题的，如果是3个，3除以200，200分之3是多少？就标出来，看有没有在这个范围之内。每一次通通在这个范围之内，一超出我们就有问题了，马上就检查我们的流程、我们的过程、我们的机器、我们的员工、我们的材料，每一次就给我们一个 signal， 啊，这叫做 control chart，P chart。所以 P 呢是在谈的是 percentage 百分比，啊，就是每一次取 n 个当中。有多少个百分比？多少可以除以 n 嘛？这个算出它百分比有没有落在啊零到这边是6.63个百分点，有没有落在这个范围之内？就变成一个 P chart。第一是好的，但是，对，是没有错。可是这边不会找负的，顶多就是零。也就是说，你的百分比，你有问题的，出问题的，顶多就是0%，不会让它是负的，对吧？所以，当然是越低越好，但是也要有一个下标嘛，哈。这个下标的意思就是零嘛，顶多就是到零。对。这个不会哈，啊，不会是这样的。所以呢，在这种如果去找不好的话呢，它应该是零为它的下标。但是 percentage 不一定是指不良品 ，percentage 里头可能有近似的，啊，就是你有各式各样的百分比啊。你那个情形是不良品才会有这个考量。但是如果有一些问题是可以容忍的，或者说我们想了解公司里头有多少的人是什么样的。值的那个什么年纪啦、年龄啦、百分比啦、学历啦，或者家住在哪边呢？产品里头也有各式各样的百分比可以算了啊，对，是没有错啊。这个是只有不好的情况下才会那个状况。那紧接下来呢，如果大家没问题的话，我们来看另外一种 chart， 叫 NP chart， 这两个东西是很接近的啊。什么是？同学 ，P 是 percentage， 那 n 乘以 P 是什么意思啊？
你们告诉我 N 乘以 P 是什么意思？期望值啊，那期望值什么东西啊？它的单位是什么？它单位还会是百分比吗？ N 乘以 P， N 个当中有多少个有问题的，所以它的单位是个，对不对？每一次呢，你取 N 个去乘上呢百分比，所以 N 乘以 P 是多少个，也就是 N 个当中有多少个是有问题的。那这种分布是什么分布？ N 乘以 P 是什么分布？ N 个当中有多少个有问题？这个随机变数是以前我们大家所熟悉的，这是什么分布？ N 个当中有多少个有问题？什么分布？大家忘记了吗？啊，看这个图，我们重复进行同样的实验，每一次因为只有好或不好，好或不好，好或者不好的几率如果是 P 的话，重复进行 N 次，对不对？那 N 次当中请问有多少次是好或是多少次是不好的，这种分布叫什么分布？二项式几率分布。二项式几率分布的期望值是多少？二项式分布 X 是二项式分布的那个次数， N 次当中有多少次，那它的期望呢，就是你 N 次当中你平均应该会有多少次，平均会有多少次，你投篮命中率如果是 0.7 的话，你投100次你期望它会进多少次啊？70次。怎么来的？ N 乘上个别的一次成功的几率或是发生问题的几率，所以 N 乘以 P。 所以当你谈到的是 NP chart 的时候，他所谈的东西就不再是 percentage， 谈的就是多少个。像我们谈 NP chart 的话呢，这边就要用什么？这边就用它的期望值。N 次当中会有多少次？平均来讲是 NP 次，是吧？啊，那这边呢是应该是 upper control limit 是 NP 加上三倍的标准差。标准差是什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拿出我们的二项式分布 binomial distribution NP 啊，它的期望值 NP 变异数 NP 乘上一减 P， 是吧？所以你的二项式分布基本上啊是可以左右对称的，它的标准差是什么？ NP 乘上一减 P 开根号。所以这边呢我们可以知道它是加上三倍的 NP 乘上一减 P， 这边是 NP减掉三倍的 NP 乘以一减 P。 所以你每一次取样，你取 N 次， N 次你直接就算里头有多少次，你不用再去除以它的 N 得到一个 P， 现在直接是要 count 多少次，所以不用再把它换算成为 percentage。 原来的 P chart P 是 percentage，所以每一次你取样里头多少个不好的，三个还得除以200，所以你算是一个百分比出来放在这里头。现在如果是 NP chart 的话，你抽200个里头有问题有多少个？三个就直接三个在这边，三个看多少个。所以 NP chart 是在谈的是你有多少个，你 N 个当中有多少个。 P chart 是 N 个当中有问题的占 N 的百分比是多少，
啊，这两个呢虽然不太一样，但是呢是同一件事。所以你看它的式子19.19那个式子啊，那么这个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每一次取 n 个，看它有多少个呢，可以放在这个 np chart 里头去算出它的结果出来。那么要让各位同学留意的是 interpretation of control chart， 我上回也提到说呢， control chart 里头有几种状况的时候呢，你是会有问题的。这个地方说不定你生管都提过了，生管没提到这些 control chart。 control chart 我上次也提到啊，就是有几种状况你要开始呢要留意的啊。其实 control chart 可以用在很多东西上头，任何事情啊要发觉呢超过那个范围以上的话，你就开始要注意。所以如果在这个范围之内的话 OK， 你可以持续进行下去。所以它不是只有在生产上头，很多时候呢超过了啊，当然一个警讯，这边开始有问题，就要赶快把钮一按，整个工作流程停止，或者是超过到这个地方来，上面或下面只要超过这个 limit 的话呢，就是很快要处理。还有一种状况，虽然它没有超过，可是你发觉它有一种持续的上升。假如这样，有一个流程在某一段时间当中连续五个点以上的连续五次，它所得到的值持续的不断上升，或者是持续的不断的下降，你发觉它即将要触礁了，或是你发现它逐渐要超越屋顶了，你发觉呢这两种状况都是有问题的啊。那即使它没有持续上升，如果你发觉它都是在里面，它都持续在上面，持续在下面，虽然它都没有超越，它为什么一直都在下面呢？正常的情况应该是什么？上下，对不对？它为什么持续都在下方，持续都在上方？或为什么它持续不断攀升，或持续不断的下跌？种种都是迹象。正常的情况应该是有上有下嘛，有时候高，有时候低。只要产生类似这种现象的时候呢，就是我们要留意的时候。所以 control chart 可以 control 的东西很多，是吧？那同学如果想要进一步了解，你可以看一下933页底下这边有关的 control chart 的一些解释啊，提供一些说明。有没有什么问题？同学可以做一下2579。这一章的题目都很简单啊，有点像小菜一样。大家学了那么多以后，现在没有饭后应该吃甜点啊，这解释不太好，应该叫甜点啊。学了一整年下来以后，剩下最后一道那就是甜点，还是水果，应该是水果啊，这应该水果是吧？最后一章了啊，是吧？我们谈的东西，把以前所学的种种的东西放在了一种新的 framework 上面，然后我们可以把 binomial、把 percentage 的种种的概念可以放在这个地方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应用。其实可以应用的东西很多，你将来如果开冰店，你可不可以设一个 control chart 来 control 你 control 这个东西？ control 什么东西？开冰店要 control 什么东西？有什么东西可以用 control chart？ 如果开一个小店，没有想过要开小店，开大店，啊，你每天做一次，或者每个礼拜做一次，什么东西最担心的？什么？品质是吧？好，那你去找一下，你品质应该是什么样的品质？啊，看看你是要变成为 X bar chart 还是 range chart 还是 P chart 还是 NP chart？你就可以设出一个看板，人家商店上面都挂什么经过什么品质保证或干什么，你就挂一个 NP chart， 可不可以啊？
哎，这蛮新啊，顾客一走进去一看，哇，你的掌控通通都在流程范围之内，都没问题啊，每天就把这个 control chart 秀给人家看，这个卖点还不错啊，是吧，蛮新的哦，可以思考看啊，开个店可以这样思考。以前中华电信的那个董事长叫毛治国，现在是行政院副院长，做过交通部部长。他在中华电信当董事长的时候，为了要超越台科大、台湾大哥大的那个手机，就是行动电话的用户数，中华电信居然落后在台湾大哥大之后，落后了大概几十万只啊！所以他为了要冲上去的话，他就要所有的员工啊，每个人在三个月之内都负责中华电信大大小小员工有3万多人，每个人任养五个，想办法把五个门号推出去，5×30万，5×3万是多少？15万，就超越了。三个月每天在中华电信的大门口那边设一个那个扛棒，每天员工一走进去，还差多少？哦，还差多少？每天下班了说，哦，现在又上升了多少？每天进进出出在大门口上都可以看得到的，公司现在推这个东西的情形如何？这个有什么作用？有很强烈的激励的作用，强烈聚焦的作用，所有员工的注意力都放在这个地方。Control chart 就像那样的一种作用，你思考看。我们最后一个概念呢是19-3，这边谈的是 accepted sampling 啊。accepted sampling 有没有什么问题？后来中华电信在三个月不到，它都超越台科大了。在他还没有做这样的推出这样的做法之前啊，中华电信呢就是一头雾水，迷迷茫茫的不知道怎么做。后来推出这个以后呢，有一个目标，有个方向，那每天呢都有个聚焦的动作，三个月不到就超越台湾大哥大了。大家看一下呢，19-3这边 acceptance sampling， 什么叫做 acceptance sampling？ 它是一种取样，取样做什么？取样看看可不可以接受这一批货，可以符合某一种目标我就接受，不能够符合这个目标我就拒绝。这种抽样叫做 acceptance sampling。像海关啊，在抽样一纸一纸的那个什么货柜，同学你知道货柜吗？轮船里头不是有货柜吗？那个货柜里头啊，你在一纸大轮船，你不知道可以上百个货柜在那边啊。那货柜里头上百个、上千个堆积在高雄码头，请问海关人员有没有可能每一纸货柜都上去查？不可能啊！你量大的时候，没有办法每一只货柜都去查，正常的情况都是这一批货柜我抽几个啊。你在公司上班，你订了电瓶，你订轮胎，你订什么样的物料，供应商提供给你公司，送到你公司大门口这边来，你要不要检验？你给他订10000只这个皮箱，10000只皮箱送过来，你要不要去检验？你不能不检验就收了，你要检验，请问10000只你怎么检验啊？所以要怎么样？要抽样，你知道吗？都是抽样啊，海关也是抽样啊。只有什么情况下不抽样？这每一个都要查，健康检查的时候每一个都要查，健康检查每一个状况都不一样，所以一个一个都要查，所以呢排队。但是呢，在公司在生产的过程，在大量的检查的时候呢，其实我没有办法做到一个一个的普查，一定是做抽样。那么抽样的时候呢，你要去查它，一定会牵涉到说呢，我到底要抽多少样？我取 N 个里头，我还得要给一个标准。这个标准为什么叫 C 呢？因为它来自于 criteria，
criterion。criterion 呢，你要给一个标准，这个 criterion 就是个标准啊，你要给我一个准则。也就是说，你 N 个当中，如果出现问题的，顶多它可以说是一个 maximum， 就是说，你最多能够出现 C， 超过 C 我就不接受了。啊，简单来讲，好比说我们说 N 等于15 ，C 等于1，这个 plan。这个就是接受的计划，这翻译有点生硬。15:1是什么意思？15:1是什么意思？15:1是什么意思？每抽15个有问题的，顶多只能有一个，你懂我意思吗？出现有问题的个数不能够大于一，只要有两个以上有问题的话，整批货我就把它拒绝掉。所以我15，我并不是说一批货只进15个，不要误解我的意思。这批货可能成千上万的，可是我抽样我抽15个，这15个我来看有问题的顶多只能有一个，所以可以有0个。零个的时候可不可以接受？可以接受。一个的时候可不可以接受？也可以接受。两个的时候，这批货就要退回了。三个那更不用谈了。这样的一种标准叫做15:1，这样知道吗？啊，你也可以定15:0啊。这批货要被接受的标准就是零个，只能够有零个。就是说这批货完全都不可以有问题，15个当中不可以有问题，我才可以接受你整批货，懂的意思吗？啊，15:0，你可以定啊，你可以定各式各样的标准啊 ，C 等于2，你可以定 N 等于30 ，C 等于3，33是什么意思啊？抽30个。里头有问题的顶多只能够有3个，超过4个以上的话，这批货就要整个退回。所以你出现0个、出现1个、出现2个、出现3个，我都可以接受；出现4个以上，我就不可以接受了，我就要退回。这样的检验，这样的检验叫做抽样接受，就是认可接受。的一种抽样 ，accepting sampling。所以，同学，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发觉每一个东西，好比说每一个皮箱，你拿过来一看，有没有坏？全部全场都用摔一摔、踢一踢，看看有没有什么坏掉了。啊，不是好的就是不好的，就有两种结果，对不对 ？N 个当中不是好就是不好，啊，那看有多少个？请问它背后的几率分布是什么分布？但它背后有一种分布，不是吗？它背后什么分布？抽 N 个，看有多少个有问题，或多少个没问题，这个是什么分布？是不是二项式？就是个二项式分布。所以当我们这样设的时候呢，它是一个很典型的，这些东西啊，都是 binomial NP。P 是什么 ？P 是每一个个别的产品有问题的几率是多少 ？N， 啊，所以
如果你给我一个 acceptance sampling plan 出来了，我要去算接受的几率有多少。接受 CPO 的几率是多少？如果是十五一的话，十五一接受的几率是多少 ？n 次当中有问题的是 x 次，对不对 ？x 必须要多少？十五一小于等于一，所以它的几率是零的几率加上一的几率，零的几率是多少？C 的十五零 P 零次一减 P 十五次，加上 C 的十五一次 P 的一次一减 P 十四次，还记得吗？二项式分布，你可以查后面的，我们课本后面有一个 binomial 的 table， 你可以查那边的表，你可以不用算啊。那如果你 n 够大的时候，你就会产生一个问题了。n 大的时候，哪边计算会比较麻烦一点？还记得吗？哪边 combination 这个地方会产生问题？假设 n 是100阶乘，100选50，50阶乘，50阶乘100阶乘，你就按你的 calculator 能不能撑到50阶乘？那撑不到50阶乘，你的电脑大概就爆了。n 够大的时候呢，这个阶乘啊，这计算呢会产生一些问题的，知道吧？我不管，概念上头是这样子。你以后你看到 n 多少 ，c 是多少，你马上想到它是一个什么分布？是个二项式分布，也就是取15次、取 n 次产生问题的顶多只能有多少次？顶多只能有 c 次。那接受的几率是多少？是x 等于零 ，x 等于一，一直加到 x 等于 c， 啊，拒绝的几率就是一减掉它，这样就对了。OK， 这个概念有没有问题？好，这个概念大家都知道了，现在就谈另外一个概念。我们以前说过了，我们的假设检定啊，可能会发生两种状况啊，两种错误。这批货如果是好的，你的决策是接受它，是好事；这批货是坏的，你拒绝它，好事；这批货是好的，你拒绝它，犯什么错误？行医错误 ，type one error。这批货是坏的，你接受它，行二错误。啊，我们上学期谈了很多了，是吧 ？OK， 这批货是好货。你拒绝了他，谁吃亏了？消费者吃亏了，还是厂商吃亏了 ？Consumers take the risk, or the producers take the risk. 好货被拒绝，所以好货被拒绝，这个是 producers Producer's risk， 坏货你就接受它了，谁吃亏？消费者吃亏。Consumer's risk， 所以 Type one error 呢，啊，叫 Producer's risk； Type two error 叫 Consumer's risk。如果在 Acceptance Sampling 这个地方啊，有这两种风险。然后特别呢，我们课本用呢 Type one error。Type one error 呢，把它叫 alpha， 界定它为 producers risk；beta
叫它为 consumer's risk。这个应该是大家普遍在文献上头大家接受的一个说法。事实上阿尔法也是，还记得我们在假设检定的时候，行一错误的几率是不是叫阿尔法，行二错误的几率是不是叫贝塔，行二错误是 consumer's risk， 啊，就是这批货是不好的货，你去接受它，不好你去接受行二错误，行二错误是属于消费者的一种风险，行医错误啊，好货被拒绝 ，producer's risk， 这是行医错误。所以 alpha 行医错误就是 producer's risk， beta consumer's risk 那是行恶错误。我们先下课休息。